清明是什么颜色的？是清明时节雨纷纷的灰，梨花落后清明的白，还是桃花依旧笑春风的粉，亦或是青山淡无绿的青？似乎都有道理，又不尽然。难不成清明是日薄花房站的彩？清明是单色，也是彩色，是节气，也是节日。清明更是一场酣畅淋漓的奇妙游。